对，这老肖说，啊，钱。看我小区本来就到处刷了。所有的照片那些都真的很认真，真的很认真的经营的。真的，我犯病的时候不是说只有鼻涕的原因。这点别人砸了吗？应该不是都在我这儿吧？我这边绑上1000。我没有小号，为什么会很多？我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主播搞小号，我号搞不过来，我就一个号就够了。开墨鱼。我操，谁呀？这么想你啊，启哥？没有，我编饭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？我们第2把了第2局，有没有一个操个刀的呀？第2局了。只有7个人最好吧？对，跟你说完我就下了，真的，洛叔，这个看你嘛。跟你说完我也要下了，因为我鼻子太难受了，鼻子。我编饭，编饭了不行，我编饭了，口水流出来了，我得下班了。